当年2020世博之后，只有少数的建筑物能够留下来，像是这个就是地主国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国家馆，可以看到它的造型呢，其实就是一只酉隼，也就是一种猎鹰，他们国徽上的国鸟，这造型就像是酉隼张开双翅展翅高飞。这次 COP28 在杜拜场馆，就是2020年时为了举办世博，在一片荒漠中拔地而起的 Expo City， 438公顷，将近17座大安森林公园大。后来保留下来的主要标志建筑物，包括这栋沙地阿拉伯国家馆，倾斜长方体加上巨大的 LED 镜面荧幕，有够吸睛。但是最让人印象深刻的，还是今年的元首登场舞台。我们可以看到这场馆非常特别哦，在我四周360度都是环形的萤幕，在正上方还有一个非常大的天顶的圆形天幕哦。这里就是今年 COP28 各国元首齐聚在这里开幕仪式的地方。这座名为阿尔瓦哈环形剧院带来的震撼沉浸式视觉体验，跟另外一座称为超现实的瀑布其实难分轩轾。这个瀑布最特别的地方呢，就是呢，你看它是底下是由着黑色的鹅卵石铺成的，再加上白色的泡沫建层，视觉上好像一种错觉，好像这个水是先逆流而上，到了最顶端之后呢，再往下滑落，最后呢消失在这个瀑布的最底端。And then coming down to the slowly, that's an interesting perspective. Yeah, it's almost like infinite flow of water into nowhere. 惊喜还在后头，这瀑布最大的卖点就是声光水舞秀。阿联尽全力展现恢宏的国家骄傲，让今年的气候宾客们留下难忘回忆。TV 新闻花正森、许代轩在杜拜 EXO City 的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